大家好，我是陈志贤医师。久咳、喉咙痛该怎么办呢？要担心是确诊还是过敏吗？想要预防反复的呼吸道感染，让我来分享帮助保养呼吸道、提升免疫力的方法吧。自从疫情爆发以来，大家除了努力做好外在的防疫措施之外，也开始越来越注重自己的身体健康，尤其是在呼吸道的部分。在门诊中常遇到的呼吸道问题，主要集中在上呼吸道。那感冒，大家俗称的感冒，就是急性上呼吸道感染。上呼吸道的范围包含了鼻腔、鼻窦、咽、喉，尤其像是 Omicron 病毒，主要的症状都集中在上呼吸道。因此要特别提醒大家，像是抽烟、喝酒这种生活习惯，会在不知不觉中破坏呼吸道黏膜。如果你是属于老烟枪，染疫后后遗症有可能会更加的严重。虽然症状的严重度降低，但是随着确诊人数的增加，我们发现有越来越多人出现类似感冒的长新冠后遗症，其中又以咳嗽、喉咙痛的症状较为常见。目前预防长新冠，在 Omicron 之前的病毒，有大型的研究说打疫苗可以降低 15% 的发生率，但是在 Omicron 出现之后，还没有相关的研究显示疫苗可以预防长新冠。所以仍然要建议大家，日常中还是要多加留意自己身体的免疫状况，并顾好呼吸道的健康，至少有机会可以降低染疫后的不适症状出现。要顾好呼吸道的健康，可以从以下2点做起。第一点，多喝水，每天补充足够的水分，可以帮助维持呼吸道黏膜的湿润，让纤毛能够正常的进行排除运作，这样才能清除呼吸道的病菌。第二点，补充维生素 A、贝塔胡萝卜素，这2个维生素都有维持黏膜健康的功能。建议日常生活可以多吃深绿色以及深黄色的蔬果，像是南瓜、菠菜等等。此外，如果想要更有效地改善呼吸道健康，也可以选择3合1肝肺防护。透过客制化的点滴，可以清除呼吸道黏液的蓄积，同时活化免疫细胞的功能，协助巩固人体的3道免疫力防线系统。第一道防线指的是我们的皮肤和黏膜，当病毒、细菌等致病微生物侵入时，我们的皮肤黏膜屏障可以隔离掉 90% 左右的侵害。第二道防线是我们身体分泌的杀菌物质和吞噬细胞。第3道则是微生物侵入人体时，身体所产生的抗体。有完善的营养，才能保护上呼吸道，也能预防下呼吸道的问题，像是气管、支气管及肺部的问题。我这边分享一个案例，曾经有位上班族工作压力很大，有抽交际烟以及应酬喝酒的习惯，他长期有咳嗽的症状，家族也有3高病史。我们的团队告诫他肝脏以及肺脏的风险，建议他除了生活习惯的改善外，借由3合1肝肺疗程的介入，调理呼吸道以及肝功能。过了1个多月不止咳嗽减少，呼吸道顺畅，精神也变得较好了。最后也要提醒大家，一定要记得先从根本调整好体质，就像从内建立防护罩一样，自然就不怕病毒入侵哦。希望透过今天的分享，大家都可以更加了解如何顾好自己的呼吸道健康。可以够气更清气薄，体质愈来愈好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也别忘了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并开启小铃铛哦。再见。